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May，今天吃的是火锅，有肥牛、肥羊，然后腐竹、毛肚、黄喉、海鲜菇，还有黄金蛋饺。哇，你们听到这个声音了吗？这个油炸的腐竹超级好吃。太爽了！我今天选的羊肉是带一点骨头的，然后就那种软的脆骨，那口感又会更丰富一点，而且蛋饺都粘在一起了。这肉全下进去，这锅要扑出来了。我的妈呀，太好吃了！这个毛肚，因为它长得真的很像那种抹布
我总担心它不会熟。好吃。这个黄喉是我前段时间偶然间吃到，吃了一次就爱上了。它没什么味道，就是嚼起来脆脆的，就是吃一个嚼劲。今天实在太爽了，那这期就先这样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